刘超爱阅读，生活即修行。大家好，我是刘超。今天我们来跟大家聊一聊极简生活之后十个可以立刻丢掉的东西。永远不会来的客人的被子。一般来讲，我们的家里特别容易去准备一套甚至是两套客人来了之后用的那些床上用品，床单啊、被褥啊、棉被啊等等这些。哇，其实这一整套的床上用品加在一块儿很占空间，非常非常占空间。然而我们想象当中的这个客人永远都没有来。大家可以回忆一下过去的一年两年，家里边来的客人在你家住宿一晚甚至两晚这样的时间有多少次。这是刘超的观点，供大家参考。像这样的体积又大，一年两年可能都用不到一次的东西，我们可以把它大胆的处理掉。分享给大家下一个立刻可以扔掉的东西，就是坏掉的厨房用具。我们知道过期的食品我们不会把它保留下来，而那些坏掉的厨房用具我们也可以大胆的处理掉。比如说用的时间长而发霉了的筷子，或者说呢是那些有损坏的一些盘子和碗。厨房和我们每个人的健康息息相关，这些发霉的筷子我们在使用的当中无形当中有可能把病毒吃到嘴里。还有那些呢就是有损坏和裂纹的盘子和碗，保留损坏和有裂纹的盘子和碗，就算您不相信保留这样的东西有损风水之外，我们也应该相信这样的盘子和碗很有可能会伤害我们的健康。所以说像这样损坏的厨房的用品我们也可以把它大胆的扔掉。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立刻扔掉的东西，就是免费的小样和赠品。如果大家把家里所有的小样和赠品集中在一块儿的话，你一定会惊讶于这个数量之多，真的是积少成多，聚沙成塔呀，这里合起来也是很占空间的。像这样的免费的赠品和小样当中，最典型的就要属护肤品了。有些朋友可能会说呢，像这样的护肤品小样和赠品我可以保留到旅行的时候用啊。我们姑且不去谈这个化妆品小样，它的体积非常小，你很难看清楚它到底的过期日子是哪一天。更重要的时候，在难得的这种旅行的时候，我们用这种来路不明的保养品和小样的话，是多么的具有冒险精神。所以说呢，建议大家还是把这样的东西扔掉。当然话说回来，如果这个化妆品小样或者是这个护肤品小样就是您平时所信赖的那些品牌的话，我们刘超爱读也有一位朋友非常有创意，他的建议呢就是把这些小样全部都挤在您平时使用的那个正常 size 的瓶子里，这样子的话呢就不会被到处都是这种化妆品小样所困扰了。说到这里，聪明的您肯定已经看出来了，我们今天所有的十个会扔掉的这些东西都属于是家中的杂物和小件物品。熟悉我们刘超爱阅读的朋友呢一定知道，按照物品的分类的整理方法，刘超已经分别分享了衣服、书籍和文件。如果您对这些物品的整理和收纳感兴趣，看完这支影片之后，您可以去这几支影片当中去看看。今天的这支影片呢，我们都集中精力在家中的杂物和小件物品的整理上，来让你家里边多出来更多的空间。说到节省家里边的空间，立刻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扔掉的东西，就是产品的包装盒和包装箱，尤其是那些大件物品的包装箱，其实是体积非常大，非常占空间的。有些朋友可能会说，这些包装箱我可以保留下来当做一个收纳的用具啊，确实可以，但是像这么大的体积的话，一般放进去的东西也不会是您真心喜欢的物品，所以说这种包装箱的话，刘超个人意见其实并不是特别适合收纳。原来的刘超呢就把这些包装箱用来收纳，结果呢就是有一个大箱子十年都没有动过，所以呢建议这样的包装箱我们还是把它扔掉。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立刻扔掉的东西，就是损坏的电器和电子产品。电器和电子产品由于买回来的时候这个价格可能不菲，所以说在扔掉的时候我们是非常非常的心疼的，即使这个产品已经坏掉了。我们总是幻想某一天我可以把它修复好，或者说某一天可能还会用上，但这一天往往真的没有到来。而且这种损坏的电子产品保留在家里有可能有一些我们看不见的辐射，所以我们还不如把它立刻扔掉。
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立刻扔掉的东西，就是衣服的备用纽扣。纽扣虽小，积少那也是成多。哎，有些人觉得啊，这个纽扣保留着，万一我这个衣服要坏了，我不就可以把它缝上吗？但大家想一想，真的是这件衣服都已经到了纽扣都掉了程度，那可能这件衣服的寿命也是到了那种该说再见的时候了。当然我们反过来说，如果这件衣服是您特别特别喜欢的一些大衣啊或者夹克衫啊这种衣服的话呢，我们可以把这些纽扣就顺手放在这个衣服的内部的口袋里，这是一个最好的方法。因为这种备用纽扣真的是体积非常小，放在衣服的内部口袋里边又不占空间，如果这是您心爱的衣服，真的是万一掉了纽扣，我们也可以把它随手就缝上了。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立刻扔掉的东西，就是不会再看的那些 DVD。 牛超除了爱阅读之外，还是一个电影发烧友。哇，几乎每一年获奖的作品我都会认认真真的把它看过，所以说呢，家中也是积累了很多很多的这种 DVD 碟片。哎，这些 DVD 碟片呢都是好多好多年的积累下来的东西，但是呢我们的时间都是有限的，又有多少部经典的影片值得我们再去看一遍呢？哎，所以说这些保留下来的 DVD 影片我几乎都没有看过两遍以上的。所以说呢，像这样的东西虽然带着有那么一点点不舍，我也要跟他们说再见了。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大家可以立刻扔掉的东西，就是用途不明的电线。这个世界上的神秘事件可真不少，我们家里边就有好多这样的神秘事件和神秘物件，就是那些来路不明的电线。当我们把这些来路不明纠缠不清的电线集中在一块儿的时候，哇，这简直就是一个现实版的家中未解之谜啊。所以像这样的电线我们还是把它扔掉吧。可以立刻丢掉的东西就是不节能环保的那些东西。不节能环保的东西呢，我们以家中的灯泡为例。我们知道现在这个灯泡啊，它都已经是那种节能灯了，像原来那种旧的灯泡呢，它是非常费电的。当我把家里边所有的灯泡都换成了节能灯之后，我看着账单发现自己的电费省了很大一笔钱，而且最重要的是觉得心里边很满意，因为我们为这个地球的节能和环保尽了那么一点点的力量。所以呢，家里边的那些旧灯泡不节能也不环保这样的东西我们就可以立刻扔掉了。分享给大家下一个可以处理掉的物品，就是不喜欢的那些礼物。虽然说我们大家都喜欢收到礼物，但是呢很多很多的礼物呢我们可能都不是真心喜欢的。像这样的物品呢，我们丢也不是，保留吧也反而从来没用过它，都是把它深藏在自己的柜子当中。哎，说到这里呢，分享给大家一个心法，其实当这些礼物来到我们身边的时候，都是带着送礼的人的一个祝福的。我们可以呢跟这些礼物呢好好说一声谢谢，谢谢你当我在收到你的时候有一种心动的感觉和收到了一丝感动和祝福。哎，那一刻其实这个礼物的使命呢它也已经完成了。所以呢，当我们跟他说了一个真诚的感谢之后，我们也可以把这样的礼物大胆的处理掉。当礼物来到我们身边的时候，送礼的人呢是希望我们都可以快乐的，而这个礼物如果给我们带来的不是快乐而是一些烦恼的话，我相信这也不是任何送礼的人希望看到的事情。所以呢，当我们真诚的跟这个礼物说一声谢谢之后，我们也可以大胆的把它处理掉了。这么多的东西都可以扔掉，这算是我们家中整理的一部分。如果您对家中的收纳感兴趣的话，大家可以参考一下牛超拍的这支影片。牛超爱读生活及修行，以上这些呢就是家里边的我们可以立刻扔掉的杂物或者是小件物品，虽然说小，但是也可以让我们的家中多一些宝贵的空间。不知道以上这些分享当中哪一条是您最有共鸣的呢？或者说您还有哪些建议，有哪些东西我们是可以立刻扔掉的呢？请您在下方留言。如果您喜欢我们这支影片的话，记得点赞和订阅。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其他影片再见了，拜拜。